看不到这个烟雾弹啊，他是怎么看到的？我很好奇这些烟雾弹它怎么死的？就这个雷是从加深过来的吧？我操！他妈的，他怎么在这啊？好你个地球走砖头！还得来。这一回他们家前面压一把狙，这个逼他真的好会跑。打不过，打不过。手雷轰炸，闪光弹出击。追我，来，你追我。烟雾封锁。这么卡吗？